我都还没有帮爸爸取名字。宝宝动了。
动了。像冬的雨天，眼睛一定要像你，嘴巴也要像你。小佳佩，宝宝去上班喽，要乖乖听话，爸下班以后唱歌给你听哦。你是跟我挥手说嗨妈咪我来了，我猜错了，其实你是挥手跟我告别，妈咪再见。哎，你怎么阴魂不散成这样啊？缘分，孽缘吧。整个医院都在传你跟周医师的事情。你有困扰吗？我又不怕热，怕热就不会进厨房啊。我回来了，王磊。这次回来做什么？看你啊。你老婆不接吗？生小孩就像一趟未知的冒险。你想冒险了吗？老公，你是不是很想要小孩啊？生生不息，遗憾都是纪念。